分手。我是伟静，我是陈翔，我是以伦，我是 Evan， 我是洪正，我是 Teddy， 我是以恩，我是丰田。我抽到的是最不想跟哪一个团员聊心事、讲秘密，为什么？应该是最不想跟义恩聊心事，因为感觉为什么？感觉义恩就不会给我什么建议啊，因为他还年轻，所以我跟他聊心事，他只能听而已，他不会给我建议。对，是这个人是这样子的， okay, 对，接受聊秘密应该是都可以聊啦，因为我觉得我好像没有大嘴巴的人，对。我抽到的是谁最好色，应该也是伊恩吧？为什么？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啦，因为其实他就是最年轻的嘛，那他经验次数也很少，那其实我们大家都是过来人，所以在他这个年纪就是刚好血气方刚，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合理的，就是伊恩，因为他也没有女朋友，他那个年纪就是正逢就是情窦初开的年纪，对，所以我觉得是伊恩。好，我的题目是荧幕前大家都光鲜亮丽，私底下最谁最邋遢？那抱歉，今天我也是伊恩特辑，今天特辑这个我也必须讲是伊恩，就是每一个跟他饭店同房住过的人都知道这些小小小的地方，就是什么洗完头啊，红色的水会到处乱洒，因为他头发还会掉色啊，什么衣服到处乱丢，什么之类的。哎，谁最近跟他住的？丰田嘛，不会啊，他丰田过的最近过得还不错啊，对不对？丰田，你说，好难过，不开心，还好。而下一题，谁的人气最旺，或者谁最有异性缘？哦，这不是异人，对，人气最旺就是我们这位陈翔。为什么你想陈翔是还要这样我们最适合其实第二个问题我要怎么应该是这位这位我吗？对啊，真的吗？所以人气旺的是陈翔，有异性缘的是 Riley。 我觉得你会了，就是因为你就是外向，所以你敢，对，你敢，然后就是我敢做什么，就是吸引他们，对，很强。Riley 就是无时无刻都在放电，他也没有在放电，可是他就是他那个自信，像我们一般人出去都是讲，老板我要那个两杯惊奇柠檬，然后对，就是小杯的，然后他是讲，老板我要两杯惊奇柠檬，对，两杯大杯的，就是好像就是很有主权的那种感觉。谁的脾气最不好，最容易生气？是伊恩吗？我觉得是伊恩，不是我啊，左边的小熊。因为我们最近常常玩一个桌游，我们最近常玩一个桌游叫做狼人游戏，每一次只要小熊被针对的时候，他就会恼羞。你演一次，好啊，那就说我啊，你不就是我吗？好啊，真的是你啊，杀啊杀啊，就杀我啊！好，我要翻牌喽，我要翻牌喽，就是我啦。那仅此于游戏啊，没有，他最近有进阶版，他最近我们玩那个游戏要这样。我不想解释，一开始我还没玩了，我不想解释，到时候大家针对我，已经在生气了。从一开始我不想讲话，我一讲话就被针对，还没开始玩就先放弃了。你的题目，反正我们最好看最不好看。第一题排行每个都是第一啊，因为每个人各有各的特色。那第二题我就委屈一点说我自己好了。那第三题，没有第三题，没有，你够谦虚啊 ，Daddy。我的问题是谁是老鼠屎？那什么东西？没有，怎么啊？舞蹈黑洞，唱歌走音。唱歌的话，我自己就承认了，因为我唱歌还是有待加强，所以第二个我就认了。对，今天我认了很多，对，我也不想解释什么。谁最爱欺负人？你要瞄到我啊！我现在还在帮你拿麦克风。大哥，怎样？为什么？为什么是我？你没有自觉吗？天哪！超紧张。
始终会觉得很怪。天哪，叫造反！你给我闭嘴！对，有一次我们就在就是一在同个空间哈拉，然后我不知道洪正说什么，然后洪正说完，然后丰田就想了一下，这样子。你给我闭嘴！我听到，我们本来全部都在做自己的事，哇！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两句话是从哪里学来的？大家都喜欢那个脏话人，脏脏的，脏脏的哦。大家都是。好，谢谢大家。谢谢。